中秋节国内爆发馊水油事件，让不少人觉得扫兴。而在大陆有民众买冰淇淋月饼，但是呢却没有把保冷的干冰拿出来，就直接放进密闭的冰箱，结果干冰气化之后发生爆炸。 一个个的冰淇淋月饼，冰凉又应景，但在保存的时候可要注意，如果不小心把保冷的干冰一起放进冰箱，可是会像这样。 瓶子充满白色气体，不断膨胀，甚至整个飞起来。原来干冰保存必须低于摄氏零下78度，不然在密闭环境就会发生爆炸。大陆记者实际测试，在室温下把干冰放在保特瓶里，不到20秒，瓶子爆炸了。 它的灯泡表面温度有200摄氏度的高温，那么在它的照射下，这2盒装有干冰的月饼盒到底会不会发生爆炸呢？除了温度，环境开放与否也是关键。把干冰分别放入保特瓶和有空隙的塑胶袋，在灯光下实验。 瓶盖被炸飞，瓶子里的干冰也全部变成碎片，但放在塑胶袋里的干冰却没有动静。 大陆之前就曾发生干冰爆炸的案例，有民众买了1盒冰淇淋月饼，回家之后忘了把干冰拿出来，直接放进冰箱，结果没过多久，冰箱门忽然炸开。而北京首都机场也提醒乘客，冰淇淋月饼不能随身携带，只能办理托运。放干冰的东西，如果它那个通气比较好的话，那么它一下子会温度升高，它会气化，它体积膨胀的话就会发生爆炸。 干冰是固态二氧化碳，专家表示，温度高于摄氏零下78度，干冰就会升华，产生比固态体积大约700倍的二氧化碳，所以干冰不能储存于完全密闭的容器中。而中秋节月饼当然不能少，但冰箱温度对干冰还是不够低，下次在保存月饼时可要相当注意。UDN TV 沈永佩综合报道。